你是不是惦记他好几个月了？惦记也不行啊！不怕贼偷，就怕贼惦记嘛。你这话里有话的，到底想说什么？你不是承认了吗？都惦记他好几个月了。这一把火点了干干净净的多好啊！我还不知道你见到干草就想点，山上那边千万不要去点哦。那个地方点着的话，那是整个山头都是。好了，哦，别惦记了，再惦记又没了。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你不要命，我还要命呢，谁敢点啊？好了，该干嘛干嘛去。好了，这点够吃了。你就知道吃，什么季节都不知道，这是拿去给妈种的。这样子啊？不推一只高一只低的，真的是。永川，你等一下去山上看看茶叶怎么样了。上海的朋友已经等了好几天了。哦，那我现在就去看。慢点开车。哦。小白，你什么时候吃素了？这霜一打，这茶叶都冻成这样了。林春，你那边的茶叶不能采哦。啊，快到这里来。妈，你怎么在树荫底下采啊？太阳底下暖和点嘛。只有这里有点茶叶，其他地方都冻坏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树荫底下凉，所以长得晚，没被冻坏，是不是啊？同一块地，朝的又是同一个方向，怎么可能有这么大的温差？那为什么这边的茶叶好好的，那边的都冻坏了？这些茶叶靠近树底下呀，所以霜没打着。哦，那这样子的话，茶叶地里多种些树，来年就不怕霜冻了嘛？那怎么行啊？树多了，阳光就少了。你连这个都不懂啊？我怎么把这个给忘了呢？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啊！活到老学到老嘛。这就是生活经验，书上可没有，你说呢？这也摘不出多少茶叶，能摘一点是一点嘛，多少有一点总比没有好嘛。对，那我跟他们说一下，让他们多等几天。天气好的话，下星期就有的采了。嗯。
茶叶有没有啊？今天我跟妈2个人摘了不到半斤青叶，啊？其他的茶叶都被霜冻了，只有树荫下的几棵可以采。去年也是这样。时间过得真快啊！上海的朋友拿我们家的茶叶已经10几年了。茶是好东西嘛，吸天地之精华，聚五行之和合。但是它也受尽了人间煎熬，风吹雨晒日里，还要铁锅炒，用开水泡，才能泡出它独特的香气。要经历多少磨难才能有这个味道？你知道茶想告诉我们什么吗？告诉我们什么？先苦才能回甘，做人是不是也一样？对，来，以茶代酒，天长地久。